见语的感受等流果，眷属不，等一下啊。哎呀，眷属仆人之间不和睦，或者对主人进行反驳等。例如，有些上司的弟子、官员的随从、家里的雇佣等内部大多数人相互之间不和，并且主人如何劝说也不听从，反而继续辩驳。一般家庭的雇佣，虽然主人指派他们做一件很容易的事，但是说了2次、3次还是不听，直到主人升起嗔恨心，对他们严厉呵责时，才慢慢吞吞、极不情愿地去做。做完后也不向主人汇报那件事情的结果，性格一贯都是恶劣的。这些都是主人自己往昔造离间语的恶缘所成熟的果报，所以应当对自己所造的恶业升起后悔心，努力化解自己与他们之间的怨恨。哎呀，好，这个也是不需要特别多的解释吧，差不多。但是有的时候我们怎么说呢？这些呢，并不是说是我们在这样念下来的时候，并不是说是不了解的，并不是特别难那么不容易懂的事情，都是非常容易懂。但是我们这里面只是懂这些也不够，必须得要去往相同的方面去应用相同的一些在自己的生活当中所发生的一切事情去拿来这些的这个什么道理来应用，这样的情况下才是会有帮助的。不然刚是这些听一听，然后呢就是因为每一个人的这个业力不同，每一个人的烦恼不同，所以在所感到的这些造业的机会也不同。所以有些人呢就是在对这些离间语这些不太有感觉的，那有些人就是比较有感觉的这些方面来说呢，平常就是有做一些在不管是什么样子的人和人之间的这种挑拨离间等等的这些的问题是非常非常的严重的，所以呢就这个方面是非常重要，尤其是在学佛的这个团体里面，就像一个稍微开一下吧，开一个在一个学佛的团体里面来说的话，都是金刚师兄，所以这个这样的一个团体里面，如果是有做这些的造业的话，那就是更加的严重那么就一定是会下地狱的。所以这个方面一定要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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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重要，一定要知道，因为这里面所讲的就是相当就是今天所讲的就是主任，但是呢在自己的家庭也是一样，家庭跟小孩的关系，父母跟小孩的关系等等，然后都是有关系的所以哎呀，接下来呢接下来是恶语。恶语的感受等流果，经常听到不悦耳的话语，自己所说的话语也成了争吵之因。总之，恶语是十不善业中罪业最重的。如世间也有这样的对语：水舞渐渐，利刃刺入人心间，如此所出语恶语能变对方刹那生处嗔恨是吧？嗔恨心，尤其是对严厉的对境，是指上师、三宝等禽兽，一句恶语也将导致许多始终不能从恶趣中解脱。
譬如从前，婆罗门迦毗罗和称呼迦叶佛的比丘为马头、牛头等，说了许多这样的恶语。他死后转生为一头具有18个头的鲸，以解中未得解脱，此果报穷尽后又堕入地狱中。此外，以比丘尼称呼其他比丘尼为母狗，以此恶业500世转生为母狗等，有许多历史的公案，所以应当说话温和。尤其是因为我们根本不知道圣者布特伽罗和菩萨存在于何处。所以应当所有人观清净心。我们平常都是对所有的人就是作为要清净心，因为前面也所讲的，就是我们不知道菩萨跟布特伽罗在哪里，因为外表上看起来都是人就看不出来什么。那有些时候呢，就是我们也不知道是谁是什么样子，所以就是呢，就不管怎么样，最不会造业的方式呢，就是对所有的人就是有观清净心来对待才是最重要的。称赞他人的功德如果对一位菩萨进行诽谤，恶语重伤，比杀害3界所有众生的罪过还重。所以这些方面来说到，就这个方面我们就一定要知道的，尤其是在我们这些大城市的社会里面，尤其你们在汉人的社会里面接触佛法后，那就是有些佛教的团体里面也是经常发生过的。然后这些呢就是非常严重的，大家也一定要好好的注意。这一生当中，人生有的时候呢，就是说长也是不长，说短也是不短。那么在人生的过程当中，就像过去我们在自己的人生当中面对过的种种这种不同的这种情况一样，那么将来的人生当中也是会有很多不同的变化。那么这些无论是在什么样子的变化之中，都是必须得要知道。那么这些的严重性，像比如说今天我们学习这个怎么说呢？那个10不善业的过报的这个课程以后呢，大家一定要知道，这些都是必须要记在心里面，记得要牢牢的，因为这些都并不是我公博活佛说的没有，只是我公博仁波切说一下，这样的话你们必须得要记到心里，不是这个意思。这并不是我说的，也并不是某某的一个修行人说的，这都是佛说的，真正的在这个佛经里面所讲的道理。所以我们必须得要相信释迦牟尼佛。那么释迦牟尼佛所讲的一句好不容易能够可以在自己听懂了以后，就好不容易能够进入在心里面。一旦进入在心里面，必须得要记得牢牢的，这才是非常重要。不然呢，就是在现在的这个时代，说好也是好，说不好也是很不好。那么在修行人的这个修行的团体里面，也有许多的就是已经皈依了三宝的，那么就是在无数的上师跟前呢，就是接受了无数的灌顶跟苦忏的这些弟子，有一天就变成了就是去诽谤自己的上师，或者是说其他的上师的那种坏话那些等等的，所以非常严重的造业。那么遇到这些的时候，自己必须得要小心，就是要远离他，只能远离他，没有其他的任何办法。你想要阻止他，有的时候也阻止不了他，因为就是那么就是有些相当就是修善有修善的功德，佛菩萨会加持，但是造业有造业的力量，所有的这些魔鬼就是帮助，所以呢就是有魔鬼的帮助感那么自己的造业一起加起来的话，也是很有能力的，所以他们也是有一定的他们的束缚力。所以呢，就是你要去影响他或者帮助他的时候，他说不定他会就
洗你的脑，然后就你自己就变成对三宝跟对上司都会产生一些那种不亲近心，都有可能的。所以呢，这个方面来说呢，大家一定要知道这些部分呢，就是在这边的这个的社会里面也是有经常发生过的事情。但是就是很可怜的一个地方呢，就很多的金刚师兄来说到也是，好像他今天如果是他跟他自己的上司又产生了一些怎么说呢，不好的事情，也是相当就是他说了什么就是什么的，根本就没有听过他的上司的一句话的人，都是也是非常相信他那个弟子的说法，然后都是好像同情他，也是帮他骂他的上司那种。所以在这个社会里面就出现了很多这种事情。那么实际上来说呢，这都是工业，并不是其他的啊。所以这些方面以后来说呢，也是大家也一定要好好的去思维，好好的去怎么说呢？反复的去怎么说呢？考察自己的内心有没有这些的变化，跟有没有这些的起心动念，这个是非常重要。不然就是非常这个这种怎么说呢？那个对方是非常非常的严重的。那么相当于殊胜的对境，做任何殊胜的善的功德也是非常大的功德，但是做任何这种不好的造业也是非常严重的罪过。所以呢，就非常严重，而且是短命然后就怎么说呢？再多然后会下地狱。那有些人就像我就什么什么不做到，护法不开心的话就是什么，当然就是护法不开心就是造你伤害你就是小事情，最主要呢就是你自己戒律不清净，然后就是在造这些的业那这个才是最重要的，对这个怎么说呢？那个朝公道友，然后金刚师兄之间呢，相互就是做一些这样的怎么说呢？那个李建宇，还有或者是那个怎么说呢？那个诽谤上司、诽谤三宝、诽谤那些修行人，那么这种才是最严重的。所以这个方面来说，大家都一定要小心。自本作人着康着我